离选举投票日已经不到一个月，选战竞争也越来越激烈。虽然这次蓝绿双方都推出了人选，不过因为民众最近对蓝绿双方的表现都不是很满意，所以这一次以无党籍身份参选的新竹市副议长许修睿，在2018年10月28号竹联市前举办的竞选总部成立大会上，许修睿一上台就强调，目前的台湾社会蓝绿恶斗，造成政治不安，治安败坏，两岸关系恶劣，经济衰退，他当选之后一定要为新竹市的民众争取最大的建设跟福利。在下一届哦，只要修睿顺利当选，一定积极来推动后山的都更。那再来就是我们的国军纪念园区，那这边在这几年来哦，修睿有把它弄成公共公园化。这一次我们有跟我们新竹市茶花协会共同哦联合来举办这个青茶湖茶花创意园区。那希望能够把茶花结合我们青茶湖一起推广到全国，甚至推广到全世界。许修睿在新竹的风评相当不错，大家都说他做事认真又不会摆架子，所以竞选总部成立这一天，现场有好几千个民众到场为他加油打气，把庙口广场挤得水泄不通，许多市议员跟当地的里长还有艺人洪都拉斯都热心地送上包子、肉粽、大蒜跟菜头，希望博个好彩头。在精彩的舞蹈跟舞狮表演当中，洪都拉斯还上台带领大家喊口号：民意觉醒，无政正义；民意觉醒，无政正义；民意觉醒。在这一场成立大会上，新竹市长候选人也是现任议长谢文进亲自来到现场，上台替许修睿加油打气。谢文进一上台就强调，他非常痛心台湾的政党都只为一己之私，才让社会国家一直没有进步。他跟许修睿有一个共同的理念，就是希望服务人群，贡献社会，让我们的国家不断向前发展。他也相当肯定许修睿的表现。不一定过去这段时间你新的市议会所表现的、所付出的，拢是受到咱南区、受到咱新竹乡亲大家个肯定甲支持，大家讲对不对？市长一号、议员四号叫做什么？君子一言驷马难追。一号、四号，君子一言驷马难追，说到就做到，好不好？才50岁出头的许修睿，在担任新竹市副议长期间，给外界的评价就是服务相当到位。不管社区活动、婚丧喜庆、里明的大小事，他都亲力亲为，说到做到，可以说是政通人和，受到基层民众的喜爱跟肯定。这一次他出马竞选市议员，也有意角逐议长宝座，外界认为他胜选的几率相当高。不过许修睿今天还是谦虚地说，希望乡亲们多多支持他，才会有机会进入议会，为新竹市继续来打拼。记者陈文旭、萧佑京新竹报道。